大家好，我们继续娓娓道来。中国共产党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全球瞩目下，顺利举行。那么，总书记在报告中提到的"中国式现代化"这个概念，引发了外部世界的格外的关注。英国广播公司 BBC 称呢，"中国式现代化"是一个全新的提法。外媒广泛报道了这个报告中列出的中国式现代化的5个特征：一是人口规模巨大的现代化；二是全体人民共同富裕的现代化；三是物质文明、金融文明相协调的现代化；四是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现代化；五是走和平发展道路的现代化。香港《明报》呢发文，从什么不是中国式现代化的视角做了一个解释。我想有时候反过来分析呢，也能够把问题说得更加透彻。文章这样说的：中国式现代化意味着，它不是西方那种以资本为中心，导致两极分化，导致物质主义膨胀，导致对外扩张掠夺的现代化。外国社交媒体也有不少对中国式现代化与美国现代化进行比较的短文。我看到这样一篇，它这样进行对比的：中国模式是以人民为中心，美国模式以资本为中心；中国模式寻求共同富裕，美国模式两极分化；中国模式物质与精神同步发展，美国呢是无止境地追求物质欲望，中国是人与自然和谐，美国是扩大世界范围内的生态危机，中国是和平发展，美国对外扩张和掠夺。那么，新加坡《联合早报》10月17号也引用一个香港学者的观点，他这样说的：在全球化背景下，中共一直没有大力宣传中国发展模式，但现在北京高层提出中国现代化，表明中国要光明正大、毫不迟疑地选择自己的路径。德国《德意志报》10月16号也发表评论，认为报告强调了中国模式作为西方模式替代的模式，发挥一种榜样作用。我们国内媒体报道中呢，引用比较多的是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而外媒报道中引用比较多的是中国式现代化为人类实现现代化提供了新的选择。我想这种不同的报道的重点反映出中外双方关注点的某种差异。但其实呢，这两句话是一个整体。中国式现代化的成就已经震撼了世界，这种震撼是越来越多的国家，特别是非西方国家、发展中国家，普遍期待能够借鉴中国的成功经验。非洲人口最多的国家尼日利亚，它的一个卫报网站10月16号刊文，从中国成功看尼日利亚的发展。这文章这样说的：尼日利亚正在关注中共20大将给我们带来什么启示、什么经验、什么期待和什么见解。文章说，对任何敏感的观察人士来说，中国迅速崛起，一鸣惊人，从一穷二白到繁荣富强，从默默无闻到万众瞩目，从世界边缘走向舞台中心，这一切都令人感到十分惊讶，令人也十分振奋，当然也令人汗颜。他们有什么魔法？尼日利亚肯定能从中国那里学习到大量的关于国家建设和改革的经验，尼日利亚和中国的双边关系也将不断发展，两国合作将不断得到加强。中国已经向全世界证明了一个国家如何能够从世界边缘走到世界舞台的中央。巴拿马知名学者比亚拉斯的观点颇有见地，他通过比较中国与美国来论述中国式现代化。他说，美国推动侵略行为，让世界充满了动荡骚乱，把人类社会处于危险的境地。对于奉行霸权主义的世界警察来说，主权是一个神话，民主是一个谎言，繁荣是一个骗局。2000年来，中国世界上少有的未曾压迫其他国家的国家。近代以来，受压迫的中国人民找到答案，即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华盛顿的利益绑牢了全世界，套牢了全世界，征服、奴役和摧残了无数人民。民主对他们来说是一面假的旗帜，机会均等是一种幻觉，自由是一种幻想。中国人追求繁荣，但不以牺牲穷人为代价。中国人促进财富增长，但财富远离政治权力。中国惩罚各级腐败，打击盗取社会资产的行为，严防权贵阶级的形成。他认为，西方新自由主义正统观念里衡量国家质量的数理是被操纵过的，是过分夸大的一些概念，什么民族啊、人权啊、自由啊等等。他正是这些话术、这些术语，使我们很多人呢处于被催眠的状态，而我们自己的财富却被西方国家给掠夺了，我们的尊严被践踏了。他如果以满足人民需求的能力来衡量，中国政府肯定是这样最能干的、最好的政府。我们可以预期啊，国际社会对中国社会主义、对中国式现代化的关注还将继续下去，因为外部世界太需要了解中国成功的原因了。他们都尝试过西方的制度，但都失败了。
所以他们现在把目光投向中国。好，今天就和大家聊这些，谢谢大家。